好，这个准时开始是哲武的这个悠然传统，好，所以我们就准时开始今天晚上的哲武啊。那今天要谈的议题，论社会不平等的起源与基础，这是没想到告诉我们的，这感觉要写都是论文哦。后面是平等是资本主义的视角哦，没关系，我们待会再好好的聊一下这个议题啊。 大家好，我是孙友莲啊，台湾劳工阵线的秘书长，台湾基那个金刚人的行动协会的理事长啊。今天来主持这一场啊，就蛮有趣的啊，就是照理来讲，台湾劳工阵线应该不会是站在资本主义的这一方啊。OK， 好，不然可能哦。但是来认为自己好，我第一个问题还是要帮哲武问哦。第一次来哲武的请举手一下。 好，谢谢大家啊，请大家给这几位第一次来哲武的，给一个掌声好不好？好，那记得哈，回去再拖五个来，我们是老鼠会啊，OK？好，下礼拜要看到你们再拖五个来啊。好，第二，认为你是活在资本主义的，请举手。都是啊，对啊，那我们今天要谈什么？哦，就要谈这个，那认为资本主义会造成不平等的，请举手。 哇，那有趣了啊、哦！所以今天为什么会有这个题目的设计，就在这个地方，因为大家认为这个资本主义一定会造成某种程度的不平等。那相对的，好像社会主义应该会比较平等，对不对啊、哦？今天我们邀请了两位来好好谈这个议题，从社会不平等。我相信这样现在坊间有很多关不平等的书了啊、哦。好，大概比如说这边有一本哦。 世界不平等报告，这个楼上也有啊，就是在讲世界的不平等的问题，经济不平等、社会不平等的议题，啊，那我们如何来看这些不平等的起源，跟它基础到底什么？然后，真的有可能建构一个平等式的资本主义吗？啊，我这让我想到十几二十年前我读过一本书啊，这本书叫做《两种资本主义的战争》，啊，那本书还蛮。 很绝版的，啊，他在讲两种资本主义的对话啊，里面有一句话我觉得蛮有趣的，啊，也许我就把它作为一个破题啊，他想说，我的社会主义不会什么都没有，你的资本主义也不该什么都商品吧？哎，也许我们可以在资本主义社会里面来谈说，什么样的一个社会是你所期待的，它不应该被商品的，包括在你生命这个。 资本主义也好，或市场也好，或者是商品也好，能够进到你生命的哪一个层次、哪一个层面？那我们今天邀请到两位重要的这个人物来讨论这个议题。第一个是李渊凯哦，这个他这边挂是台大财经研究所硕士，专业投资人，所以今天老师有在讲，大家有要听哦，投资的。 投资才是精准的，不过我们来讨论资本主义的问题。第二位就请真啊，就是经济民主联合经济组召集人啊，经济组召集人啊，然后他过去讨论过很多事情，包括他曾经讨论过一个议题，他说进步价值可以当饭吃吗？哎，这个蛮有趣的，媒体也很有兴趣。那我们时间我就交给两位，我们就先请。 这个渊凯来跟大家聊一聊这个议题。好，大家好，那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因为我是应该是我大师就开始在做股票，所以然后毕业之后呢，在证券公司当研究员做了3年，然后后来公司倒了之后，又跑去考台大研究所，不是我做倒的，然后呢。 所以，我从那在研究所期间，我这一路来，我都一直在做股票投资的行业。所以，那这样大概现在20年，所以我等于是在资本主义四度里面的心脏地带，因为其实股票市场其实就是资本主义它的心脏，它是输送金钱就血流到你的细胞。所以我就提供一下我这几年来我观察什么叫做好的资本主义或坏的资本主义。 或者说这些财富不平等是怎么跑出来的？
首先我们都知道，今天来的，我看大家好像都是社会背景的啊，电商的比较少。那资本主义其实对从商的或是从事一些投资人来讲，其实他们是很熟悉，但是对一些其他科系的人，他可能就会比较疑惑。那这个争议的原因很简单哦，就是因为它一方面带来了前所未有的财富跟繁荣，另外一方面大家也发现说，哎，这个财富跟繁荣好像分配的好像有点畸形，就是二八或19这样，所以呢就会产生两种的争议哦。就有些人会认为说他好，有些人认为他不好，有些人认为说从资本主义获益的人是，他这财富是取之有道，他们认为说这个钱是他们创造的，所以他们多分一点应该的。那有些人就会说，哎，没有，这钱不是他们创造，是劳工创造，是所有的受薪阶级创造，他们多分的钱事实上是占劳动者的便宜。所以这一派当然前面都是经济学家比较多，后面当然都是政治学家。那最近这两派稍微有点融合一点，等一下我们会提到那个比较左派的那个理念。我们要讨论这个贫富不均的问题，我们一定要先知道说这个超级有钱人是怎么跑出来，他们是怎么样变成超级有钱，对不对？你要先知道他的手法，他用什么方式，我们再帮你批判他。其实超级有钱人怎么产生，其实大家知道就是两个东西，一个就是高的资本报酬率，就是以前投在回报率高的地方，另外一个叫复利，复利就是说我让这个钱赚完之后，我再继续投很长很长的时间。那大家比较常听到的就是说，资本家为什么有钱，是因为资本从投报率高，其实不对。其实真正有钱原因是在第二个，也就是所谓复利效果。我们讲到复利，我们就一定要提这个家伙，就是华伦巴菲特，大家应该知道谁哦，他就是我们这届的最厉害的人。他在很年轻的时候，30几岁的时候，他就已经知道复利的威力。我们为什么知道这个事？因为他在1964年的时候，他就写了一封信给他的投资人，也就是把钱交给他的代操人，他就一直提到这个威力。他其实写到他封信的意思就是说啊，其实各位只要跟着我，时间跟久一点，大家都以后会变超级有钱，啊，类似这样。那他举的例子就是艺术品的例子。他说大家都觉得艺术品投资很划算很厉害，对不对？他就举说好，1540年的时候，那个法王法兰西一世花了当时相当20000美元的钱买了一幅画叫蒙娜丽莎微笑，这是很好的投资标的。到了1964年的时候，这个画呢增值大概是1.6亿美元，也就是说经过大概这400多年来，这20000块成长1万倍，差不多10000倍左右。那大家会觉得很高很惊人。他说好，如果法兰西国王一世聪明一点，把同样的钱投到股市里面，1年6%的复利，大家猜猜看到现在是值多少钱？大家可以猜一下，100亿美金有没有？大家觉得有那么多？还是1000亿美金？有没有？大家觉得应该比1000亿美金少还多？应该都会觉得应该比1000亿美金少，400多年，每年6%。答案是1000兆美金。1000兆美金是什么概念？就是今天美国啊，它的 GDP 大概我记得好像30-40兆吧。你把它用折现法，就是我们用 GDP 投资的算法，它大概值大概50兆到80兆。1000兆美金就是可以把美国买10个下来。所以我就说，大部分人就是都不知道说，其实重点，超级有钱的重点，你看那些超级有钱，王永庆啊。郭台铭啊，他们年轻的时候都很省，可能是太忙没时间花钱。那你看到他们现在都觉得哦，怎么那么有钱？一年赚的钱就吓死。其实复利的效果是很大的。好，我们来看看说另外一个大家批判比较多的资本的高报酬率。那这个资本报酬率高，这个研究就是我刚才讲的这个法国这个哲学家经济学家皮凯蒂，他在最近啊提了写了一本书叫《21世纪资本论》。非常非常的有名哦。其实这21世纪资本论呢，它的主要的研究就是从研究100多年的那个5个国家，英、法、德，然后
欧美日吧，大概就是几个主要国家100多年的经济成长，还有财富分配的状况。然后他研究这100多年是要得到一个结论，就是这样，结论就是资本报酬率一年大概是4到6%，这100多年来，其中股市6到8，房地产3到10，然后呢，经济成长率一年只有2到3。那他这句话其实他没有讲得很明哦，他只跟你讲说哦，资本报酬率是4到6，比经济成长率高。其他的这句话，你把国民所得损失拿出来算哦，你把微分之后，你会发现经济成长率其实就等于资本报酬率跟薪资成长率的加权平均。所以迪凯蒂在讲说资本报酬率高于经济成长率，其实他的意思就是说，资本报酬率高于经济成长率，然后经济成长率又比薪资成长率高。如果我再讲白话一点，就是马克思讲，经济成长率就是劳动的果实嘛，分配不均嘛，资本家拿了大头，劳动者拿了小头。所以这个经济学家，其实我觉得他应该是马克思主义者。然后我来讲啊，所以这个资本报酬率高，人家马克思说他是剥削，对，很多人都觉得是剥削，但真的是这样。我个人是看法是严重的不同意啊。然后解释一下我的看法。我觉得劳动薪资成长率为什么没办法成长，主要是源自于两个力量，这两个力量都是市场性力量，一个叫替代，一个就叫竞争。那替代什么叫替代？替代在目前的资本主义来讲，它是主要两个，一个叫全球化。全球化的替代就是我今天劳工变贵，很简单嘛，我资本家我就换成另外一个国家的劳工比较便宜，对，请比较便宜薪资，这叫替代。那这个替代来自于资本的可移动性嘛，但劳工没办法移动，我不能说哦，美国薪资比较高，就直接跑去美国，没办法。所以这个是因为资本的可移动性来。另外一个替代就是科技的进步，这替代怎么来？简单讲就是你薪资上涨了嘛，我现在请人变贵，那我就自动化，我投资设备来降低人力的需求，这就是科技上的替代。这来自于资本，这来自于劳动的可替代性。所以这两个力量其实就已经压抑了薪资的上涨 的可能的程度了，因为这两个力量其实还蛮大。那其实我觉得这两个力量其实一般人都知道，也都有注意到，但是一般人最没有注意到的是我要讲下面这个叫竞争的力量。这竞争的力量是什么竞争？其实是劳动者彼此之间的竞争。大家知道为什么实施资本主义的国家为什么它的物价上不来？上半是因为厂商之间的竞争太激烈，他们杀价杀到可能都只能赚一点点钱。那同样，其实同样力量在劳动市场是一样。你想一下，有一个工作出来，很多人去应征，谁会拿到工作？最愿意苦干实干的人拿到工作，对不对？那现在是这样，最缺钱。如果你不缺钱，你就觉得薪资太低，工作太辛苦，我不要，我等一下，我看你的下一个工作有没有比较好。但最缺钱一定会拿。所以这些劳工之间彼此竞争工作的竞争力量，其实跟市场上厂商之间竞争力量是同一个力量。但是，所以我就说，你不能说这个叫剥削，因为你今天做一个消费者，你省钱买东西，你不会说我是剥削厂商。你今天变老板，我省钱请员工，我叫剥削员工，不太合理。对，那因为这个竞争性的力量呢，所以比较保障劳权的国家，他就出炉这个叫最低工资法，就是我用，既然跟市场力量造成，市场的因素不能用市场解决嘛，所以政府来解决。最低工资法的目的就是，我就限制你不要再往下竞争，这个就是最低的薪资，也就是请一个人就是要负担这么高的薪资。其实最低工资法还有一个比较积极的用法，我们刚才不是提到前面那个皮克利讲过的。经济成长率是资本报酬率跟薪资成长率的加权平均，对不对？我们今天如果让最低工资的成长率等于薪资成长率等于经济成长率，你就会很自然就把资本报酬率压下来，会变得跟经济成长率一样。所以你透过最低工资每年如果调跟经济成长率一样，其实你就可以降低资本的报酬率。但你不能调得太离谱了，你调得太离谱的时候，失业率就一定会上来。那我讲完这个我觉得比较不邪恶的地方，好，我来讲一下我觉得我这些年看到什么叫资本主义真正的邪恶。我举3个例子，这个台湾的例子。第
第一个举个例子，就台塑的污染。2011年台塑的工厂污染，好像我们的河川吧，死了一堆鱼还是怎么样？我们环保署罚了8000万。这家台塑这家公司，大家知道一年赚多少？一年大概赚1500亿，还要污染，对不对？1500亿他罚了之后，他说太贵，行政不公，他要行政救济。然后呢，到后来我可能拿多少钱？好，这家伙跑去越南干了多少事？罚160亿。然后他也不敢说太贵了，所以我在想说，哎，台湾好像健康跟人命比较贱哦，所以我们才发8000万，它嫌贵哦，对啊，越南的比较值钱，对。好，我们再看下一个例子，红火案，红火案这家伙是谁搞？是那个辜仲洋，就是大家应该知道辜仲洋是谁哦，中信的少主，那时候在2006年的时候，他是中信的董事长，他呢利用。他就是简单讲，他就是内线交易跟破背信的问题。就是说他在当董事长期间，那时候有二资金改，他就知道说中信之后会去并兆丰金，所以之后他会在中信会在股票市场大量买进兆丰金股票，所以他就先去海外成立一家私人公司，提早一步去股票市场先买兆丰金股票，然后等中信继续买之后，再把股票倒到股票市场，他这样赚了10亿。然后呢，这个10亿大家可能以为说哦，他是赚股票市场钱，对不对？没有，这10亿是偷中信股东的钱。因为怎么讲？因为他提早大量买进，是不是就造成股价上涨？造成你股价上，哎，对，应该造成你，所以他的股价上涨，是不是就导致于中信以后来很贵？是不是就是中信股东损失？所以他是等于是转移中信股东的财富。好，这叫偷了10亿。那我看他现在下场怎样？他现在下场跟大家一样，都自由人哦，呵呵，现在还是没事哦。2014年的时候，他那个比较重的判决被最高法院撤销。2018年判3年半哦，他很那个政治过半，我也不知道什么，反正他还可以上诉的。好，同样的类似的案例，我们讲，如果你今天是死老百姓哦，是青少年抢招商哦，如果不幸的一次抢了20家哦。然后你的刑期就是要做300年以上，7个人超过300年，每个人都要做一辈子的，而且已经开始坐牢了。我们不要讲说抢案跟那个偷窃案不一样，我们讲一个类似的美国的案子，安农案，2002年这个安农斯蒂姆，同样的差不多的行为，也大概是背信啊、内线交易啊，就是严重妨碍资本市场运作，美国判他24年，然后呢，他要服14年。缩短刑期之后，必须要坐牢14年，然后罚13.5亿。你就觉得奇怪，那我们的少主现在好像还没死，对不对？好，大家已经觉得前面两个很离谱，我跟你讲，还有更离谱，这个叫高铁案，这是我看过目前看过我觉得最离谱。高铁案是什么东西？高铁是政府的 BOT 工程，也就是说，今天政府我给你一段时间的特许权，这段期间只有你能卖。这段期间是多久？35年。可是有个规定，就是说你这段期间所有的生产工具，你投资完之后，这个东西就归政府的。就是说，哦，你出钱，但这段时间赚钱都是你的。但之后呢，这个设备是政府的。这就是我的 BOT。好，这五大财团是哪五大？一提那什么中光的大陆工程啊，然后长荣啊、东元啊、富邦啊、台电，就这五家。他们。投资了这个案子之后呢，花钱盖了营运一段时间之后，发觉不对劲，糟糕，当初算错了，营运预估量估错了，估得太离谱，完蛋了，这些钱可能投进去拿不回来，啊，拿不回来，我们拿不回来他怎么办？他很厉害啊，他就直接叫杨达立伟，直接把那个期限再加35年，多了35年赚，所以他现在高铁变70年，多35年是什么意思？一年高铁的净现金流量是200亿，多35年就是我们送了他7000亿，帮这些私人股东买单，对，就是说他本来投资错误了，对不对？我们先小来百姓买股票，对不对？投资错误了，赔钱怪谁？怪自己啊，对。然后你今天创业开一家咖啡店倒了，对不对？怪谁？怪自己啊。他们呢，绝对不会有人说哦，我今天咖啡店倒了，然后政府说你花了100万投资嘛。哎，你这样很辛苦啊！我给你120万哦，20万当做你这段时间的辛苦哦。哎，高铁的五大财团就这样干了，他
他就可以叫政府再多出现一些钱出来啊，当做他的辛苦的判断错误的费用。好，我们举类似的案例，我在美国是怎么处理啊？2007年、2008年金融风暴，大家可能搞不清楚是怎么发生。其实最重要的原因就是美国政府不救雷曼。雷曼有多大？雷曼是美国第四大银行，你就可以想象大概是我们现在的富邦的规模吧。你就想富邦倒的时候，政府不救它是怎么样的情况，大家就可以知道它的规模大。然后呢，再举一个比较类似像高铁的案例，就是美国人两房。2008年的时候，房地美跟房地美，反正英文叫什么非土非米的，反正你就把它想成是台湾的土地，它的性质类似于半官营的公司啊，有点像土地银行上市啊，你就它这类似的情况就很像高铁，就是哦，它是它其实不太像高铁，因为它还是有一些官方的成分比较多。好，这家公司它有上市哦，很多人买它股票，结果它也是投资乱搞，放款乱放，然后它破产，美国政府要把它救，有救，因为它太重要不能倒，可它就代价什么？代价就是说。今天以后我救了之后嘛，以后赚了钱100块，我分98块，你们分2块，所以你们之前的投资就是缩水98%，就是这样救，这才叫正常的资本主义。所以我们的高铁应该也是要这样才对，不知道为什么会搞成是我在帮他付钱，然后再给他钱赚。好，所以我说什么叫坏的资本主义？坏的资本主义就是这种的啊，就是成本是我们出了，钱他拿。然后他偷我的钱，他偷我们的钱 ，OK， 没事，我们偷他的钱，哦，不行，你要被关啊。然后不管怎么玩都是他赢，你怎么玩都玩不过他，因为他投资错误也是我们要出钱，对不对？所以这些大的资本家没有从事任何的财富创造活动，也没有承担任何的风险，直接从其他人身上移转财富，这个才是叫真正的坏资本主义。所以这个为什么资本主义会可以走到这个程度？那是因为这些人收买了一些政治家嘛，对不对？好，所以我们如果说真正的说我们要阻止这个情形，要防止说这些大的资本家钱太多之后，他直接去修改游戏规则的话，那我们只能靠遗产税了，对不对？就是说他死的时候我们给他课高一点，对不对？其实这个遗产税对大家都好了，是他们抢太紧。你看他赚那么多钱，对不对？死的时候都没花到。我们科高一点，他生前的时候至少会想到说，除了赚钱之外，他要想到怎么花钱。然后呢，他的小孩子也比较不像王文阳那样，对不对？一天到晚在争遗产，争的对不对？大家都在兄弟是不是家庭破裂？然后呢，就对经济成长有帮助，是不是很好？再来就是说，我们要怎么样做才可以防止大资本家用巨额的资金去收买政治？那这个是不是我的专业了？到时候应该要给其他人讲，啊，那最后就是我觉得我的结论就是这样，就是说这资本主义呢，它真正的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可以把原本大家觉得不好的东西，大家的自利心、自私心，把它这个力量呢导向变好，就是结果变是对大家好。但是我说过，这个东西自利跟自私心原本就是不好的，你要怎么让它变好，一定要配套。你没有配套就是完蛋，就是我们刚才讲那几个情况就跑出来，所以你要有强而有力的政府监督跟制定公平的游戏规则，然后你还要定最低大家可以接受的标准，说我们大家要呼吸到什么样的空气，不可以这个空气的下限值不可以超过什么程度，对不对？你污染我们，一定要处罚你。所以对于这种没有创造财富，直接从他人身上移转财富的行为，我们一定要让这些人付出代价，对不对？然后最后一件事就是，我们这个政府还可以逐渐的把自己的标准拉高，比如说最低薪资慢慢拉高，工时慢慢减少，这样出来，然后还有环保标准慢慢逐步提升。这当然是在你经济成长越来，大家财富越来越高的时候，大家自然的要求标准就越高。对，那你就要配合这个时态的变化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需要大家的努力的啊。我的演说到大家这边，谢谢大家。原本以为是资本家的代表，但是我听起来结论不太资本家哈。OK， 好。不过刚刚有提到几个事情啊，因为巴菲特，巴菲特你们都知道了啊。巴菲特讲过一句名言，
非常非常有名的，他说，如果你要累积财富的话，你唯一的方法是什么？努力工作，努力工作，努力工作。我呢？我要累积财富最容易、最有效率的方法是什么？交政府减税啊，这一趴我就多赚了几百亿了。好，所以这也是一个资本主义的问题之一。到底我们怎么样透过这个坊间有一本书叫做《拯救资本主义》，你分配跟再分配的制度要怎么去建立？啊，这部分我相信平等式的资本主义会来处理，对不对？那接下来我们就请那个启真，哎。谢谢你。各位好，我是启真哈。我自己本身是一个研究国家经济发展的经济学者，然后最近各位知道经济民主联合是318前后非常重要的一个公民主义力量。那最近钟强律师邀我担任经济组的召集人，就是说当然经济民主联合跟318运动很重要，是在抵抗什么中国因素嘛。可是抵抗中国因素不能光是靠抵抗而已，我们自己的体质要怎么去强化？所以我们最近设了这个经济组啊，跟大家一起来探讨说，整个台湾的这个整个社会经济政治如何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发展。那平等式资本主义就是我们作为这个探索台湾未来的一个发展的愿景的一个初步。就很高兴今天有人邀请我来参加这一场。OK， 谢谢。首先什么叫做平等？我们在探讨这个平等式资本主义的时候，一开始很多朋友就觉得说这两个组合好像都不起来啊。那我待会会讲，我们先讲平等这个概念。一般认为说平等，比如说看这个图的左上角，对不起，大家稍等一下，这个部分啊，就是你想象三个身高差异非常大的人，他们要去看一场球赛，前面有一个什么围篱，所以这个概念下的均其实我们这也叫均同啊，就是我们怎样？给他们相同的一个高度的一个赞美，这很像我们的什么？比如说我们的十二年国教，是不是？基本上义务教育，然后基本上免费的一个概念，国家支持，所以每一个人得到的一个协助都是平等的。可是在这个平等之下，会看到说，天生个子高的人，他看得到，然后有点勉强的人，在这个扶持之下、帮忙之下，他也勉强看得到。可是先天条件差很多的，就怎么样，还是看不到，对不对 ？OK， 那现实中是什么样？现实中往往是，就是个复利的威力出来，就是有复利，你要有本钱，复利才会有威力嘛。如果没有本钱，你就没有威力啊！你可能是现实当中会更艰难，会跳一个坑，挖一个坑给你跳。然后你已经先天条件，我们怎么讲？第一先天条件，家庭的那个社经地位，就父母亲的，就是你出生的家庭的社经地位啊，社经地位好的人，他在这个社会当中，以目前来说，可能会享有更多的优势，所以这个差距其实在现实当中是越差越大。这个在，我觉得刚刚梁渊凯的解释非常好，这个就是有复利的威力，然后这个就是没有，所以现实差距更大。那另一种平等是什么？就是说 ，OK， 考虑到这三个人天生的差异之后，给予最需要帮忙的人最多的协助，所以垫起来之后变三个人变有一点齐头式，这是一种齐头式，这是另外一种齐头式，这是结果的齐头式，是不是？当三个人都看得到，那这个是一个理想的平等状态吗？心里头这个
心理学有研究，就说人每个人天生对平等的这个 sensitivity 这个敏感度不见得是一样的啊。有些人非常喜欢竞争啊，有些人觉得平等、公平、正义很重要，所以对平等敏感度的朋友来说，可能这一类是比较可以接受的，对不对？赞成的举手好不好？ OK， 谢谢啊。可是有没有另外一种是把这个前面的障碍整个撤除掉，这是更一个更彻底的一个平等方式。那这个叫做什么？达到个人的自由啊，自由。所以我们在思考这个资本主义体制的时候，我们其实要把这种种种不同的状态考虑在内。考虑在内之后会出现什么？出现这个是有，我想今天规划这个活动最主要的一个灵感来源，就是最近出版界出了这本书，叫做《世界不平等报告》，就是几个国际上非常对贫穷跟平等议题专注在研究的经济学者他们。透过这个报告其实是一个多年的一个努力的呈现，因为他们比较很多不同国家的一个社会平等、社会地位平等的一个研究，会发现说很多国家的资料其实数据来源是不一样的，那你如何进行比对？所以他们花很多时间在做这方面资料的一个整理，所以整理到一个程度他们觉得满意，也就出版这个报告，叫《世界不平等报告》。那我翻了这本书之后，我觉得对我来说，这本书最大的启示就是什么？最有用的就是这个结论，就是说，经济跟社会不平等的起源刚刚约凯讲了很多，我觉得是属于这一类的，就是认为是个人成就差异或出生家庭背景，比如说你要有本钱才能够有复利的威力嘛。可是这一类的一个很严肃的研究指出说，其实社会跟经济的不平等是政治跟制度所造成的。各位同意这件事吗？不同意的话可以继续听我讲下去。所以我们讲平等是资本主义，我刚刚觉得很有意思，说在场好几个朋友第一次来到哲路，然后会受到平等是资本主义这个概念的吸引。为什么？因为它很矛盾嘛，会吗？我们觉得很矛盾吗？就是说，资本主义怎么可能会平等？是不是？资本主义不就是有钱的，他就拥有更大的一个 power 在这个社会上？然后，是不是平等跟资本主义一定是怎么样对立的？假如说他们合起来很困难的话，待会会看到，其实它也都不相悖啊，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相融的一个关系啊。可是，主流的社会，包括约凯刚刚跟我们讲的，已经告诉我们说，平等跟一般任务跟效率是资本主义最 powerful 的地方嘛，对不对？就觉得说你要透过自由竞争才能够带来效率的提升，那这个是资本主义的强项。所以你为了要去鼓励竞争，所以你给予的报酬就要不平等，就是说很努力的人，你要给他多一点的报酬，叫工作优越。那懒惰的人要惩罚他，所以他天生就要不平等啊。为什么资本主义跟平等会是感觉上应该是一个相悖的关系才对，对不对？对吗？那而且很多人会把平等当作是什么？社会主义。刚刚有朋友觉得说，不是资本主义就是什么？社会主义。比如说就这个选择而已嘛，对不对？我们到底是在往资本主义走，还是社会主义？社会主义这条路好像已经行不通了，是不是？所以我们只有资本主义。那我们只有资本主义的话，我们就要接受约凯刚刚讲的复利的威力啊！你有本钱的怎么办？问题来了。所以我觉得我在网络上找到这些对于资本主义或是社会主义的描述，我觉得非常有意思，在这边拿出来跟各位共存的，就是说，资本主义的理解对于资本家来说，他认为是什么？有钱大家一起赚，即使手上有武器，我们都可以放下，因为什么？金钱的诱人啊，是不是？
可是对社会主义来说，他们觉得说啊、其实社会主义之所以胜过资本主义的地方，是在于说大家手上都不需要有枪了啊、然后大家可以和平的共处，是不是？可是对于啊、资本家来说，社会主义是很可怕的。为什么？啊、这个是资本家手上提了一袋钱，可是他会被没有钱的所谓社会主义者给抢劫，因为怎样？枪在他们手上，这个枪是一个符号，一个象征，什么符号？就是刚刚讲的政治跟制度，啊、就是，比如说国家暴力，我们叫国家的定义是暴力的合法拥有者，是不是？就这个枪在他手上，这就是社会主义。哦、对于资本家来说，哦、社会主义是没有钱的用国家暴力在抢劫他。可是对于社会主义者来说，资本主义又是什么呢？就是我已经没有钱，已经够惨了。我也没有武器、哦、反而是资本家，他既有钱又有什么武器？就像刚刚渊凯跟我们解释的那几个国内的那些弊案，是不是？所以对于社会主义者来说，他觉得来资本主义是双重可怕的东西。那这里头到底有没有解？到底有没有解？它是不是一个二元对立？我们只有这两个选择，然后社会主义行不通了。我们只有资本主义。那这个概念是刚刚那个友林有讲到说哈，资本主义其实很多种啊，重点是在这里啊哈。然后冷战结束之后，开始国际的思潮开始兴起所谓第三条路啊。那这本书其实在1993年就刚好是冷战刚结束的时候兴起。然后1995年，国内出版社就把它翻译出版，叫做翻译成两种资本主义之战，就是莱茵模式对抗美式的所谓像我常在讲新自由主义。那新自由主义是什么？刚刚渊凯其实帮我们做了一个诠释。可是莱茵模式是什么？莱茵模式对渊凯来说是一个相对不利的，因为他们不太 care 股市的操作。他们认为股市的交易其实是一个非常没有生产力，就是一个财富的遗传。真正的财富的创造是在实质部门。渊凯绝对同意，绝对不同意。他绝对同意，基本上一个教科书也是这样写。但事实上重点是长期投资啊。如果渊凯这样的投资者，股票投资者，他做的是长期投资。那基本上他就在支持所谓的实质生产，这个我们认为是有生产力。然后如果说你是着眼于股价的高低的去赚那个价差，有短线的进出的话，我们学理上认为这个比较没有生产力，事实上造成很大的金融的波动。虽然他们自己认为说有助于市场的均衡嘛。OK， 这当然是这样。可是基本上我在讲这个，主要就是在讲说莱茵模式跟美式新自由主义这两种资本主义，其实对于这个股票市场、资本市场的看法就是有大的分歧。啊、哦，莱茵模式当中，他们非常重视实质生产，实质的生产。美式新自由主义后来走上我们讲金融资本主义，他非常重视金融的操作。这里头其实衍生了非常多对于经济乃至制度的很大的歧义啊。那重点在于说，除了这两种模式之外，有没有第三种？在1990年代的时候，大家认为说主流就是这两种，就是这两种。可是后来在所谓的我们知道冷战结束之后，全球化更加的剧烈嘛，哈。全球化、自由化的这样的一个力量，莱茵模式有一点吃瘪了。怎么说？这张图就是刚好来说明莱茵模式吃瘪的，因为它的这个一的基准点是以制造业的薪资水准啊，你只要薪资水准是一的话，那其他这几个行业，比如说零售、餐厅、旅馆、社区的服务、房地产跟商业服务，还有金融保险。这五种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服务业。各位看，在1970年的时候，其实他们是趋近于一的，对不对？就跟制造业的薪资水准是差不多的。OK。可是随着全球化，
的席卷，哎，发现说这些所谓的服务业的收入，其实跟制造业差距越来越大。比如说最弱势的这个餐厅旅馆，从本来是服务业的八成，现在制造业八成，到了近年来已经降到不到差不多四成左右的水准。所以你可以想象那个怎么样，社会不平等扩大了，是不是？所以莱茵模式过去被认为说它是一个相对比较能够去维护社会平等的一种资本主义形态，在全球化时代被证明说怎么样，不是那么理想。那还有一个小小的一个群众叫做什么？社会民主体制。哪些国家在实施社会民主体制？在场有没有朋友知道的？峰伟不能举手。有没有朋友知道的？社会民主北欧国家？哎，你不是高中生吗？不错，高中生的很多。那北欧的社会民主体制在90年代初期的时候，受到很多其实是蛮支持他、爱戴他的学者所关爱。可是这些学者在90年代的时候都发出了很严重的警讯，认为说全球化时代的特色是什么？比如说，至少资金跟人员的流动其实更加的自由，对不对？国界逐渐的模糊。然后北欧社会民主，你会想到北欧，你会想到什么？高福利，对不对？福利当然好，可是同时是什么？高税的收入嘛。OK， 谢谢。完全就是这个印象，所以大家认为说，那在全球化时代，它就没办法生存。为什么？因为既然人员可以流动，那为什么要留在北欧去被课那么高的税？对不对？很合理嘛，对不对？那而且它福利那么好，会不会吸引很多更落后的国家人去享受他们的那个社会福利？所以认为说，社会民主就没办法在全球化时代去维持。所以其实一直到最近，这样的一个印象还是非常强烈的。所以这为过去的二三十年发展认为说，包括我们自己很多的学者认为说，全球化自由化只有一种，就是那种把市场的效率的一个需求凌驾在什么社会之上的那一种。那我打个 question mark 是，晚近这几年有越来越多的研究指出。这不是事实。自由化有很多种，你到了不同的国家，受到内部的政治经济的力量的转化，它会产生不同的效果。即使表面上像这个表在说明说，有些国家在这个所谓的自由跟所谓协商的这个项目上面，当然美国、英国本来就是比较自由，偏自由这一派。然后强调协商，我刚待会讲，因为各位对于资本主义类型不熟悉，不知道什么叫协商式资本主义。我刚讲的德国就是协商式资本主义的最好的代表哈。那会发现说，社会民主国家，譬如说丹麦跟瑞典，在这个就朝向自由化的方向去前进，有没有？在这个项目上面是朝向自由化前进。所以就证实说，确实这个自由化力量是不可挡的。可是你如果加上团结的这个向度，这个垂直的向度，会发现说，其实虽然他们很多原本比较重视协商的制度变成自由化，比较自由化，可是他们的整个社会团结的程度有增无减。有增无减，反而是像德国这样的国家，我刚给各位看到，虽然它的整个协商，比如说薪资形成是由劳资在每年固定的时间去谈判而成的，不是自由市场决定的，是集体谈判而成的。那集体谈判的这个制度，其实在他们的核心制造业当中没有受到减损，他们反而觉得说，在全球化竞争之下，劳资双方必须更加紧密的结合。可是呢，制造业以外这一股，刚刚看到服务业，其实他们整个全球化压力就降在他们身上，所以社会不平等就变恶元化。
所以他的社会团结程度虽然协商制度不变，可是他社会团结程度是下降的。那所以这里头是说，自由化跟全球化乃至资本主义的类型，其实有非常多的辩证在，也非常多的可能。那我特别举说，北欧模式在几年前，各位知道《经济学人》这个期刊嘛？它是被认为是比较偏右派，就偏自由主义、市场经济的一份刊物。这份刊物竟然在几年前出版了一份。针对北欧国家的报告，这是他们标题，指出 Northern Lights， 当时指说北方的极光。那这边有一个双关语，就是说什么？他们为人类的发展指出了一个很不一样的光芒。那一般过去，你看经济学人嘛，他觉得最重要就是经济自由度这个指标嘛。在这个指标上面，各位看到说，像瑞典、丹麦、芬兰这些国家，确实上面都是什么？美国，以美国来说，它最自由的国家。哎，发现在全球化时代当中，确实这些国家怎么样？也越来越自由化了，而且它自由的程度，经济自由程度已经不输给什么？以美了，这种标榜自由市场的国家。可是呢，在所谓的政府财政上面，发现说，英美国家一个特色，所谓自由市场经济的一个核心论点是什么？小政府。他们觉得像北欧国家这种国家出面来建构社会福利体系是一件非常没有效率的事情。那各位想想我们的什么？我们的国有企业，是常常也让我们觉得没有效率，应该需要改革或私有化，是不是？那为什么说？这些国家像芬兰、丹麦、瑞典 这四个北欧国家，竟然在国家财政以2012年来说，国家的整个债务，就政府的财政债务只占 GDP 不到50%，可是标榜小政府的国家，特别像美国，它的政府财政飙高到超过什么？赤字飙高超过 GDP 100%。所以这显然就是说，他们没有变成袁凯刚刚讲的好的资本主义。以从国家财政来说，标榜小政府的竟然深陷财政赤字危机，而大政府出面建构社会福利体系的国家，竟然财政相对健全，这是一个背反，很矛盾，对不对？然后从这个测量一个国家社会的所谓经济跟社会不平等，我们通常用基尼系数来表示啊。比如说这个是衡量他的收入 income， 收入不均度。那不均度就是说，你这个数值越大就越不平均嘛，越小就 越平均。那你发现北欧国家作为一个整体来说，或是从个别的世界的指标来说，都是全世界最低的。那 again 就是像英美的这个所谓自由主义的这个市场经济，它的不均度仅次于比较落后的国家，就墨西哥跟土耳其。again 又是一个背反啊，又是一个背反。所以北欧国家就在全球化二三十年下来，被发现，而且是被一个右派的，一向标榜自由市场经济的一个期刊认为说，他们是最怎么样，最成功的一个模式。那在国际上比较，其实非常非常多的面向跟指标嘛。比如说，你从我们刚刚平等，它是最平等。你如果去看衡量一个国家政府的效能跟清廉度的，他们也同样是名列前茅。你如果去看他们的创新程度、创新经济，他们也是最成功的。OK， 那现在还有很多的所谓国民幸福度的一个测量，他们也是最幸福。那各位，我觉得跟我一样觉得好奇，他们怎么做到的？其实还有更多的，比如说，你若衡量最自由，刚刚讲那个自由，就把你发展的整个障碍都撤掉，他们同时是最自由。
以环保来说，他们也是最重视生态环保。那这个国家的发展有没有一个有没有一个前后或是因果关系？有。为什么这些国家叫做被叫做不是我自己叫它？平等是资本主义不是我的发明，是国际上政治经济分析就有这几种国家资本主义的类型。那在一个所谓的，他们也实施资本主义啊，他们也是市场经济，他们其实在全球化当中是非常开放。刚给各位看到他们的开放度指标，对不对？非常的开放。可是在这个结构之下，他们自己内部的整个运作的逻辑达到了什么？从最平等出发，然后达到了什么政治的最有效能。那各位觉得说，你这个观念，人跟人之间是应该要平等的，跟政府的效能、跟清廉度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关系？有人点头，觉得有关系。有没有朋友可以讲一下为什么这两个是会有关系？直觉上很简单的东西，没有太困难。就其实政府的那个权威怎么来的，或是其实你要反射到说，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在不管在学校或职场，那个上司的那个权威性怎么来的？那如果有那个权威性，你会不会去怎么样？你觉得那个有没有挑战到所谓人跟人之间的平等？那如果平等的话，那个相处的关系样态应该是怎么样？好，总之这两个其实是有关联的。你信仰人跟人之间应该平等，会反映到政治上的一个清廉跟效率。然后同时达成了什么自由？因为很多时候，我们刚刚讲的，很多国家建构了什么大量的公共服务体系，而这个公共服务体系其实它帮个人的发展的障碍给消除掉了。我们待会进一步讲。所以其实这个自由，最自由不只是我们刚刚看到整个国家整个经济自由度的指标了，其实就个人的发展性来说，它也是最自由。那他们是最重视生态环保。这个跟进步价值有没有关系？有，是不是？你从信仰人跟人之间应该要平等，到你去尊重环境生态，这个都是很重要的进步价值。所以他们的创新，我是经济学者，我一开始是从研究他们创新产业，才去追溯到这整个故事出来。他们的产业很多，像最近台湾要进行什么能源转型。我们国家要装置大量的什么离岸风机，对不对？你知道离岸风机全世界最成功的厂商是哪个国家吗？丹麦。那我去追溯，为什么这么小的国家，人口才多少？560万，而且就在科技强国德国的旁边，对不对？那为什么这个是不是德国厂商呢？是丹麦厂商最强？我去追溯它怎么发展的一个成功的发展的过程，发现说，进步价值非常的重要，包括这里的包括能源自主。你像台湾一缺电就说要什么以核养绿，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发展绿呢？我也不知道。可是丹麦它之所以作为一个这么小的国家，科技也不是很顶尖的国家，它为什么在风电风机产业上面领先 全球？就因为他们在1970年代就达成了全国的什么非核家园共识，他们跟台湾一样也非常依赖能源进口，这就是石油。在高度依赖石油的状况之下，而且当时核能还没有发生任何的事故的情况之下，他们为什么整个国家可以在短短不到2年时间之内达成说好，我们这个国家我们不要发展核能？为什么？
原因就跟我们现在反核的理由完全是一样，就是核废料没办法处理嘛。哦，核废料的那个衰变期，它非要经历非常非常久的时间，几十个、几百个世代都不止。他们觉得作为一个成熟的民主社会，我们民主决策的范围应该只基于我们这一代可以处理，我们不应该把我们这一代或是未来几个世代没办法处理的难题丢给未来的世代，这是一个非常不负责任。他们觉得民主是有极限的，等于说我们不能因为我们现在觉得便宜又好用，然后我们就去用一个未来这个麻烦在未来的这个选择。所以因为有非核家园的这个共识，他们才去怎么样开始致力去发展绿能。所以任何的科技都不是说啊，我们今天要转型，然后马上就有现成的科技可以用，没有。它其实一开始你要有一个进步价值的主张跟坚持在里头，可是光有进步价值是不够的。就像平等，你回去如果跟你家人说我们很平等，你看你爸妈会不会寄出什么武器来对付你，对不对 ？OK。所以其实它是要有非常实际的一个实施的方式方法。所以为什么他们的科技绿能科技这么强，是经过过去从70年代末期到现在多少年了，其实40年过去了，他们才发展出可以赚钱可以卖到国外去的一个科技。那不只是他们很多的产业创新不是只有这个，这不是单一例子。听过我讲的朋友很熟悉，至少好几个，包括农业，包括食品都是。所以因为有这些的条件，他们才能达成所谓人类世界上最幸福的一个国度。OK。所以啊，最近美国一些研究组织心理学的，这是其中一本书的翻译成中文，里头这句话其实很有意思，他说所有组织的基础都是建立在对人类的基本看法之上，虽然我们没有自觉。所以平等是资本主义为什么这么成功，经济学这个专刊当中就指出，就是一个 term 一个概念叫做国家个人主义，而更就是很背反的，跟平等式资本主义是很冲突。我们讲个人主义不是要对抗集体主义的残害吗？那国家不是集体所谓的那个国家机器暴力的一个极致吗？为什么这两个可以结合在一起？这就是说，国家可以为善也可以为恶，资本主义可以为善也可以为恶，的道理是一样的。所以这里头没有一定是怎么样，它不是一个物理的规律。所以资本主义不见得是坏的，平等跟效率其实不见得是冲突的，要看你这个社会怎么去创造。可是你在创造的过程，你一定要有一个起心动念，那个核心价值到底是什么？所以国家的角色是在帮助个人实践这件事情上面，所以这是他们成功之道。所以你说，好，刚刚袁凯跟我们展示了，你如果有本金，你要怎么致富，那就靠复利的问题。可是如果就国家来说，比如说经济学的起源，亚当斯密那本书，1776年在英国出版，被认为是经济学之父。他有讲什么？国富论，这本书叫国富论。所以我们回到思考这个整体，国家怎么变强、变富强，对不对？就是国家个人主义，他们的答案是在这里。那这些北欧国家，你知道人口最大的国家是哪一国吗？在场有没有人知道？瑞典，对不对？人口才多少？900万哦。整个北欧五国加起来人口大概跟台湾差不多。所以你说台湾，我们常常陷入规模的迷思，觉得说我们一定要跟中国怎么样，还是我们非得规模经济不可？其实这个都迷思啊。我要讲说，北欧在人类发展史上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创举，他们突破了好几个
我们觉得一定是冲突的概念，比如说刚刚讲的公平跟效益，没有，他们觉得是并存的。啊，比如说我们觉得生态环保跟经济成长是相冲突的。Again， 他们就证明说没有，你重视生态环保生态，其实可以变成你经济成长的来源。啊，比如说他们的再生能源科技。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克服了规模的限制。那怎么克服？我自己觉得说，我们在这里头要去得到说，台湾要转型，经济要转型为创新驱动，很重要的一个基本的想法是要回到微观这个个人的角度来思考。我个人的诠释说，他们创新经济是因为系统中拥有很多独特性的分子，这跟他们重视人，以人为本，尊重人跟人之间的差异这件事情，因为你要有差异有独特性，你才会有创新，那你不是只有个体的创新，你要透过连结跟碰撞，那个可能性就会无止境。有一次我在哲武 的场合讲，那有一个朋友问我提说，北欧为什么他们的创新是源源不断的？重点就在这里，他们不会从产业的角度去想说，我们现在要发展什么 AI 啦，或是高科技的，或是 ICT 什么之类的，没有，他们是从人的角度在思考，因为人才是怎么样具有创新的主体，对不对？可是你不是只有自己变强变得很独特你就可以创新，没有，很多的概念很多的可能性是经过什么连结跟碰撞，那这个连结跟碰撞其实你这个社会文化就是有没有平等跟重视合作其实非常重要的。然后政府的力量其实很重要。德国的，我们刚刚讲德国模式，为什么莱茵河模式为什么在全球化时代走下坡，就社会平等度来说，是因为，比如说以劳资谈判来说，他们宪法中规定说政府不得干预，所以资方的力量，比如说他们核心制造业力量很大，这阻挠很多的改革。所以在这里是要有一个很强烈的生命共同体的一个概念，然后去做公共政策。那我非常推崇这本书《北欧万有引诱》，这是一个芬兰的记者，他因为爱情然后嫁到美国，所以他经历了两种不同文明的冲击，一个是当今我们就觉得美国非常的进步，对不对？那芬兰这么小，这么穷，这么没有很穷，而且很冷，对不对？很偏远。那两种文明在他的这个个人的经验上面的碰撞，其实产生非常多的对话。这本书就是这样一个对话，所以我呼吁那个年轻朋友，特别是年轻朋友，把那个书名记下来，它就叫做《北欧万有引诱》，非常容易读的一本书。这里头他怎么去诠释北欧社会的成就？我觉得这段话如果大家有领会，就可以下课回家了。北欧社会的主要目标，它根本不是大家认为的经济社会，不是要去进行所谓的社会主义啊。他们的目标其实是让每一个人可以挣脱家庭里跟社会里的各种依赖形式。各位可以想象成，就是刚看球赛，把那个前面的范围那个障碍给推倒掉，让每一个自由自在的。四性的发展。那什么叫做各种形式依赖形式呢？比如说让穷人不再依赖慈善救济，所以我们是不要让这个社会有穷人就好了。如果他一时陷入贫困，其实国家有很多的方法去帮助他，帮助他再回到职场，取得新的技能，而不是用救助的手段。然后成人的孩子不再依赖父母，这个在台湾也越来越难。年迈的孩子不需这里打错，年迈的父母亲不再依赖孩子，这是我们关切的一个什么长照的议题，对不对？然后老龄化、高龄化的一个议题。那这个明确的自由目标是为了让所有人际关系都不受外在动机跟需要的束缚，以此达到完全的自由，就是那个 liberation， 彻底的真实而纯粹受到爱的驱动。
北欧社会那个所谓国家个人主义，什么是个人主义的诠释就在这里。那国家角色就在帮助个人去摆脱各种家庭跟社会里的依赖。所以他们不是反家庭，很多人在讲说啊什么，家庭就是要怎样怎样，没有，他们的家庭其实家庭关系也是非常重视的。可是重点是这里头的家庭关系不是传统的我们华人社会比较熟悉的什么，资源分配嘛，就是我们从小到大念书都是靠父母养，对不对？然后父母老了就靠我们养，这样的关系。不是，他们觉得这会造成非常多的障碍跟不公平的现象。比如说，如果家里有生病的女人，那很多我们现在一般家庭支付得起就是请外劳，对不对？如果请不起，没办法请外劳，那你如果要请本国的看护工，你可能一个月起码要6万块左右的这个报酬。那这个对一般家庭收入来说又是很大的负担，那负担得起，他这相对免于这个去照顾老人家的这样一个自由，所以这个都会跟个人的自由度有影响到。所以我们要回到这个议题，说资本主义有很多种，当然各位我们知道中国那个叫也是一种资本主义，叫权贵资本主义，是不是？或是以前东南亚金融风暴，我们就说东南亚是裙带资本关系。OK， 可是以先进国家来说的话，它们有三种主要类型，一种就是平等式资本主义，这个不是我们的发明，不是我们的发明，这是在国际知识界普遍这样认为。那它也不是铁板一块，比如说荷兰，他们进来进行很多的改革，其实越来越趋向平等式资本主义。那北欧里头，瑞典是堕向协调式资本主义，在比较细腻的分析里头会这样分析。那协调式资本主义就是我们熟悉的欧陆，所以我们常常讲用那个基督教民主 的这样一个体制来形容它，协调式资本主义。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其实相对很熟悉的，就是美国自由主义制度，自由主义制度。那北欧到底怎么做到？我觉得还是要从历史去回答这个问题。比如说，我们小时候念书常念到说“职业不贵贱”，对不对？可是现实当中，你会有办法同意这句话吗？没办法，很傻，对不对？可是北欧确实做到了，但我们没有数据来显示。他们所谓的团结公司在进行的时间是在战后，二战之后，大概30年间到70年代。我们说70年代其实就全球化的开始，大概30年时间，他们进行了一个叫做团结公司的一个发展策略。他们的口号是 equal pay for equal work， 这个叫做同工同酬。同工同酬的概念就是说，我虽然在不同的公司里头，可是我们是在同一个产业，那做的工作都差不多，那我们就应该薪水是差不多的，同工同酬。可是他们进一步把这个同工同酬扩大到哪里？扩大到不同的职业也应该要 equal pay， 不同工同酬的概念。那很多人会觉得这个非常社会主义，可是呢，它完全是在市场经济底下所进行的。然后这个不管是同工同酬还是不同工同酬的这些措施，都是在 pretax 就是缴税之前。他们觉得，我当然这个对念社会学的朋友比较有概念，就是说，税本身是一个重分配的机制，有可能可以有重分配的机制，可是他们强调这个平等，这个收入的平等是完全是税前就要平等的，你不要再透过税后的那个重分配说累进税率，说你赚很多钱你缴多一点的税，然后我赚少一点缴少一点的税，这个重分配效果，他们讲我不需要这样，这个叫税后，我们的税前就要平等，税前缴税之前就要平等。那他在政治上的可能是因为他动员了什么？
哎，你会发现说这个团队公司资本家会不会同意？资本家院长，你会同意这样的措施吗？不要当老板。哦，没有，其实他们很多老板同意这个策略，为什么？就是有些你知道，每一家公司的生产力都不一样，对不对？所以院长他们会觉得说，哎，就投资就要投资有生产力的公司，他非常 work， 他 work 非常好，国际上非常多的经济学者研究。你需要的话，我可以介绍你。当然问为什么？你看北欧现在的所得多少？他会输给英美吗？因为发展资本主义之后，借由税的传统本能达到现在。没有，这是你的理解。可是我刚刚讲那么多，你听不懂。OK， 这是历史事实。OK， 高生产力的资本家同意这个制度哦？为什么？因为本来说我跟你要高生产力，通常你必须付给员工更高的报酬，对不对？这个才是市场机制。那等于说，以我的这家公司的获利来说，假设我如果照市场机制，比如说我特别跟美国比，我应该付给我员工每一个人100单位的薪水。可是，在这个所谓团结工资策略上，各位可以想象，它会产生一个往中间压缩的效果。所以我原本要付出100薪资给员工的，他其实在这个团结工资之下，他可能只要付80，所以他省下20元的什么20单位的劳动报酬，就他不需要发薪水，这20块他省下来。我问一下，他们的执行长报酬跟员工一样，应该可以吗？哎，待会我会看到。不可思议，我知道对你来说。我想对各位的冲击都很大，就是 OK， 他省下这20块，我继续讲20块，他就可以去做进一步的投资，所以他们高生产力的那个什么资本家是非常欢迎这个制度的。可是他的员工会不会抱怨？会抱怨哦。我如果在国外，以我的技能水准，我可以领到100，可是我在我们国家只领到80。他会抗议，对不对？所以，那这资本家就去跟国家讲说：“哎，我们要那个社会福利要做好一点，因为就社会福利变成一种津贴嘛。”各位懂吗？就像我们现在有健保，会觉得说总是比中国问你好一样的道理，对不对？即使收入不怎么样，所以社会保险的需求对社会福利的需求反而变大。OK， 所以。那底层的人也会高兴，因为薪资往上往中间去说嘛，所以底层的工作者也很开心这样的制度啊。哦，我们在为什么要特别讲这个东西，就是说任何的政策不管它再怎么良善，我们都要想到政治可行性，因为在民主政治底下，你不是去说服小英或者谁然后就做了，对不对？因为你还是要通过投票跟政党竞争，所以政治的可行性是在这里的、哦、所以发现说他们这一套团结工资在这个过去30年当中，它有助于经济成长，它有可以逼迫产业去升级，就是因为你薪资往中间，你本来很没有生产力的厂商，你没办法在这个制度生存，因为你要付比较高的薪水，所以就淘汰很多低生产力的厂商。然后我刚刚讲，让高生产力的厂商，它有一个资本的盈余再去升级，再去，比如说做研发啊、哦。而且他们这个社会民主体制的一个施政目标一直是充分就业，它也达成充分就业。就刚刚讲，因为本来低的薪水，它现在付比较高，所以让增加底层的工作的诱因啊，然后也增加了对社会福利跟保险体系的需求，所以他们这整个体制是这样建立起来。而且阶级扁平化之后，会发现一个很大的好处是，这要建立社会共识跟政治改革的力度，顺利很多，因为大家彼此的利益分歧不是那么大，它的一个政治经济学的原理是在这里。所以我们比较美国的，比如说这个就要比较美国的什么收入，P90 就是收入的前90%。就是如果说
收入分成一到一百的话，那是前百，就是第九十开始就是高收入，P 九十是高收入，那 P 十就是低收入，最后那百分之十，所以这个比值就看社会最底层的收入跟最高层的收入的比值，在美国其实不断的扩大，这个就是全球化。那 P 五十就中间的收入嘛，所以我们看到好几个不同的。就是高收入的族群对低收入族群的比率，高收入对中收入的族群的比率，以及中收入对低收入的比率，都是不断扩大。所以到近年来，以美国来说，高收入跟低收入的比值已经扩大到五倍，那以德国我们刚刚讲的协调式资本主义，它也是其实不断的扩大，可是它的差异没有像美国那么大，对不对？刚刚是五倍，现在来到三点五，来到三点五。那各位会好奇说，中间怎么会有这么大的一个波动呢？这个时间是在哪里？1992年，两德统一的时候，那时候社会变动很大。那丹麦的话，各位可以看到，我们讲他这个团结工资进行的三十几年，到1980年的时候，你会发现说，收入最高的那个族群跟最低的族群，其实收入差距到多少？差不多两倍而已，两倍而已。这就回答袁凯的问题。对，你刚刚问的执行长的收入，执行长收入只有两倍。对，执行长收入当然北欧的主要比例是补充的。对，重点是他们不是一样。当然不是一样，要是一个目标嘛，没有完全一样就变社会主义三千了。对啊，就说你说这个的，对。所以虽然他们在全球化时代也真的也比较扩大，这是不争的事实，可是还是不到多少。不到三倍，还是全世界最均等、最平等的一个国家。那这一张 是比较台湾你这全年的实际工时跟你的产出国民平均产出的一个比值，你会发现北欧国家像丹麦、瑞典、荷兰这些国家会都是。低工时，对不对？低工时，然后高产出，不会输给所谓自由的主义市场经济。然后台湾在这里就是工时很长，然后产出不高。这个我们常讲说血汗过流就是这样。所以说发展的方向一定是从这边到这里，对不对？往这个方向移动。那因为时间关系，其实。这个我没有时间讲，就这个其实就是我们在问一个问题，就是说台湾是血汗过劳经济，那假如说北欧他们的工作形态到底是什么？他们到底做什么可以有所谓的创新经济？他们的工作者劳动内容是什么？接下来这些其实在回答这个问题，我们找到你帮我研究。这或许待会讨论的时候我们比较有时间，我先把。时间较短点，各位。好，我们谢谢启真的分享哦。要鼓掌吗？OK， 好，我们鼓掌很精彩啊。那但是还是要有一点时间给大家来交流啊。好，包括说刚刚这个应该讲的好的资本主义、坏的资本主义，有没有？比较贪婪的资本主义，比较平等的资本主义，或者我们可以用前面都可以加上一些不一样的名词啊，好，没关系，我们就来讨论。好，包括刚刚这个启真跟大家分享的，瑞典北欧的平等的资本主义啊，有一本书《社会民主》是什么啊？我告诉你，瑞典的社会民主党有一阵子长期执政到无聊到什么程度？无聊到一个政党花了一年的时间来辩论。到底是自由比较重要，还是平等比较重要？这个有趣啊，因为这叫套在我的经济制度里面啊。
那套在我的经济制度里面，啊，我要先确认我的核心价值啊，啊，啊，不像我们不用核心价值就可以一直撸一直撸撸撸撸撸下去，对不对？啊，那就养了一堆不好的资本主义，啊，坏的资本主义，贪婪的资本主义，惯老板的资本主义，哎，这可能不是我们需要的。好，来，这个听完两位讲了以后，我们要不要来进行讨论一下？好，那大家可以，这个时间是大家的，大家就踊跃的来对话，踊跃的来提问，也可以提出你的看法。老派，还有呢？好，两位哈。是，不好意思，两位老师，我想请教一下，因为我本身算是整个社会体系的最弱势的。但我基本上我都还有点那个政府的所谓的那个中低收入那个这个，但是碍于所谓的法规的规定，中低收入也没到那个。今天到这边来哦，我有一个感受，就是说像刚刚启真老师提到橄榄，他的那个贫富几乎是很均的，但是反观两国，我自己本身有看过很多网络，他的贫富差距从2008年的金融海啸之后到现在一直增加，然后所有的那个就是没有家可以归的人。持续在暴增。现在我有接触到一个所谓的全民基本收入这个概念 UBI， 还有我们如果将来如果说要迈入到所谓的 AI 体系的时候，所有的劳工相关的产业劳工可能就会被这 AI给代表掉。那我想请教老师，两位老师的就是说，你们对于 UBI 就是全民基本收入这个概念，还有 AI 智慧人工智慧这种趋势，未来在世界上，北欧也好，甚至我们台湾也好，将来会不会造成所谓的整个无论是今天所提到的不平等的那个资本主义的这样的架构的那个改变，还是会进步到所谓会流窜到就真正演变到那个所谓的社会主义这样架构？好，不好意思，我们问你回答你，谢谢。上礼拜有听过那个，就是同样也是周五那个有那个求助人生的那个演讲，然后那个我想问那个就是北欧那边那个他们那个房，就每个人的那个房屋自有一搞吗？还是大部分都是那个租屋这样？对 ，OK， 好，下礼拜讲求助人生，来还有没有？我们累计三个好了，来，这是第一轮的哈，那你们第二轮，哎，刚刚想问一下启真老师。对于进步价值的进步的诠释，因为就是在讨论进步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好像很多时候都会看一个国家的进步，就是看它的 GDP 的成长啊，这样子去看一个国家是不是进步这样子。但是当我们真的很从一个比较远的角度来看人类的发展的时候，好像人其实在就是金钱是坏人类才发明的，但人真的是，但不能现在一定要依靠金钱了，但是人的生存这件事情好像。并不是你不能吃钱啊，你要吃像食物这种东西。但是我们真的来看的时候，好像对于食物的产生，像是水、阳光跟土地这三个环境来说的话，其实好像反而是造成越来越多的污染，反而就是越来越难去摄取到这些的部分。
那所以很想了解说，就是到底进步怎样来去定义进步这件事情。这第一轮我们允许四个人的，好不好？那那个，来。不好意思，我想请问一下，因为刚刚好像听到的是，我们描述了北欧他们有一些现象，但我们还没有很清楚他们到底是怎么做到这件事情。因为像我刚刚的疑问就是，当我的基层跟高阶经理人，如果我的薪资报酬其实并不是差非常多的时候，那我基层会有什么样的动力到高阶的经理人，或者是如果高阶经理人他的工作的那个负荷比较重，那他们要怎样去调适自己的心？因为可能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那因为在我们现在社会的思维，可能这会造成我们不愿意去负担更多的责任。就如果薪资并不是差距那么多，可能会不愿意负担那么多的责任。那我想要了解，比方他们是怎样做到这样的一个事，那个情况出来。动力的问题，好，来，我们第一个，我们先来做回答。谁要？谁要先 ？AI 的问题跟那个基本收入，我觉得这个应该以后全民基本收入应该要是一个趋势啦，因为你首先你就是要有这些劳工的基本收入，他才有时间去学习嘛，不然他在学新的东西，一定是要。先有他要有时间跟钱，不然他怎么过？所以我觉得全民基本收入这应该是一个，应该是一个以后应该是个不可挡的趋势。那钱从哪边来？当然是遗产税啊，或是那个资本家赚的比较多的，我们的税就会比较重。我觉得累进税率应该是有必要的。对，然后想到 AI， 对，大概我的想法是这样，因为我觉得以后的教育应该。会越来越支出会越来越高，所以政府在教育这一块有必要再投入更多的钱。对，因为我很怕以后的情况跟美国一样，那就很糟。美国现在，比如说念个像台大的学校这样哈，他们是私立的，他们四年念下来1000万，因为我女儿在那边，我觉得哇，那你念这个学校，而且他们不像台湾，你大学毕业生学校没有什么差，我就算台大没有差到多少钱。他们的差的倍数是很高的，尤其是在考虑到你之后的成就来讲，简直就是两个世界。所以他等于是在教育这个阶段就已经把不平等创造出来，然后之后会产生更大问题。所以我觉得面对之后的科技的变化，像 AI 这种东西，台湾的教育支出是有必要在可能要更进一步提高。谢谢朋友的提问哈，然后首先回答 UBI 跟 AI 的部分的问题哈。UBI 其实是在一个前提假设之下，就是说，国家发给个人无条件发给个人每个月一部分的钱啊，让他去市场购买他所需要的服务。那这样一个需求，为什么不透过国家出面建构公共服务系统来满足个人？为什么要透过发钱去再由个人去市场上购买这件事情？其实那个真实点是在这里啊。然后学理上会讲说 ，encash 跟 encant 的差别。那为什么你会支持说发钱去市场上购买，而不是去支持国家出面建构？像最近台湾在推动一个所谓公共托育推动联盟，有这样的组，有一些组织、一些团体联合在一起推动这个托育公共化。啊，因为台湾显然。所谓少子化，大家分析一个成因之一，是因为养小孩的成本太贵，因为市面上的托育其实可能会占，比如说我一个妈妈，我如果
小孩交给保姆，然后一个月要2万块左右的薪水 的支出的话，那我衡量，比如说我去劳动市场上赚钱，可能比如说3万，哦，这中间的价差，其实他衡量之后，他觉得可能不划算，我倒不如在家里留在家里照顾小孩。可是留在家里照顾小孩的这样一个选择，会让我们的劳动参与率又少一个所谓劳动值，啊，少一个劳动值。所以啊，北欧一个奇迹，其实背后有一个很高的妇女劳动参与率在支持，啊，那这个怎么造成？就是在他们在所谓资本主义战后黄金时代，其实欧洲普遍都面临缺工的状态。那北欧选择一条路径跟德国很不一样。北欧选择说鼓励他们大量的父母从走出家庭到就业市场来工作。哦，那我刚刚给各位展示那个劳动工资的一个项目，它其实会对国家的整个福利系统产生很大的需求，所以刚好就由这些父母来加入这些公共福利系统的建构。OK， 那日后这些父母的力量也转换成工会的力量。所以以丹麦来说，他们的工会妇女的比率其实已经超过男性，那这会让那个政治议题的主导很不一样于男性，比如说男性男女劳工阶层的工会运动，哦，这里头非常多的一个差异。所以拉回来 UBI 在国际上的实践，其实真的开始在做小规模的试验是在哪里？其实也是在北欧，也是在北欧，所以你在这边看到他们对于进步力量跟各种最新的一个实验的尝试，其实是非常勇敢。就是说，他们为什么做了创新？这也是他们创新的一种方式。也有人讲说，福利国家本身其实就是一个最大的创新，这个是很有道理的。OK， 所以我觉得 UBI 关心 UBI 朋友，其实都是关心社会平等不平等这个议题的朋友。我觉得大家应该拉回来去思考，到底由国家出面建构福利系统比较可能，还是 UBI， 就是说所有的国民，哦，不管你是，其实特别包括你在工作当中也可以收到一笔钱，这样的可能性哪一个比较可行啊？我觉得是议题会拉回到这里啊。那我个人会觉得，我也prefer国家出面建构，而不是 UBI， 我个人 的选择。然后啊，进步价值，你刚我觉得这位朋友讲得很好。当然，那个自然资源的被人类的这个工业生产，然后无止境的给消费需求所过度的耗材，所以产生了很多的问题。其实包括现在在台湾很尖锐的空污的议题，乃至能源转型的议题，其实都跟这些议题有关。那我个人是非常赞成，就是要用跟环保跟生态相融的手段去追求经济发展。那北欧在这方面就做了很好的示范例，做了很好的范例，就是说进步价值不是不能当饭吃，而是你没有进步价值，可就没饭吃。然后北欧的自有住宅率有多少？可能每个国家不太一样。然后北欧国家也会因为，其实他们偶尔也会有右派政府上台，一执政可能长达10年，然后就会推动所谓住宅自有率的自由化的一个政策，像丹麦。所以那话说回来，他们社会住宅还是非常的强大，而且像丹麦来说，它不叫社会住宅，它叫国民住宅、通用住宅，因为他觉得社会住宅有那种好像只有弱势、经济弱势人在住，哦，所以他们在整个设计上面就不是朝那个方向的，哦，他们是混居，想办法把不同社会阶层的人，哦，让他们住在一起，如果申请所谓的国民住宅的话。然后还有那个 work incentive 的问题，工作诱因的问题。那就在于说
为什么金钱是衡量，为什么金钱那么重要这件事情。我非常感谢这个朋友，其实这个朋友的问题刚好带到我觉得今天大家探问的一个核心的议题，就是说为什么金钱在今天的台湾社会或是所谓像美国这样的社会特别的重要。各位如果去看北欧那个万有理论那本书，会发现说像芬兰或北欧的人，他们虽然名目上缴了很高的税，其实那本书有分析，其实芬兰那个女记者，她芬兰的收入其实是中高收入，可她缴的税其实没有比美国来的多了，她大概缴30%左右的税，跟美国差不多，可是她享有的国家福利水准是完全不同的。所以生活在北欧，生活在芬兰，她觉得她没有那么大对于金钱的焦虑。可是你在自由市场里头，为什么要 UBI？ 因为你没有钱，就没有办法得到你所需要的基本需求的话，你当然会很焦虑。比如说医疗就是一个很大的议题，在美国，各位如果有亲朋好友，我想故事听了很多，不用再赘述。所以那个工作诱因，你要去回过来想，为什么金钱对台湾这样的社会特别的重要？可是相对的，这个是不是普世的？普世的，它不是普世的。他在平等式资本主义当中，他就不是那么重要。反过来说，个人的一个成就的认同的建议，难道只有透过金钱吗？我想，包括连资本家、投资家都会告诉我们，其实绝对没有那么狭隘，也不应该那么狭隘。所以，工作的诱因来自于什么？来自于你个人去追求你的成就，可是成就的定义在不同的社会会受到你的整个制度的一个压迫或是情愫，所以我们要回过头来思考制度本身合不合理。那什么样的制度有没有更符合人性跟有序发展？那我觉得全世界发展到现在，以整个人类漫长的历史来说，目前最值得参考就是北欧。虽然他们其实是不断的在因应层出不穷的问题，不是说他们完美，他们也不觉得自己完美，可是以人类处理因应这些各种各样平等的议题发展的挑战，包括全球暖化，他们都是做的比较好的一个范例。所以我们不得不先去透彻比较 深刻的去了解那个机制到底怎么运作，那有没有值得台湾学习，然后让台湾达成一个更美好的一个维度。我们先问到这里。来第二个，抛出来一个问题，请教那个两位云南人，那个也是让大家思考哦，就是刚刚谈到 AI， 然后谈到那个基本收入哦，我倒觉得在那个要推基本收入之前哦，要不要先思考一个问题，就是说机器人该不该瞌睡？好、哦，那个他们就。也许也会觉得反技术或反科学。那刚那个雨台提到说，薪资没有办法等同经济成长的上涨，一个相当大的原因是除了竞争以外是替代。好，那替代有全球化的替代，也有技术的替代。好，那我们知道说，哎，照我们现在的劳动法规，好，企业主引进外劳是要缴就业安定费，好，要缴就业安定费，然后那个就业安定费，会被就是会比如说要做一些职业训练，好，就业辅导措施，好，那因为这个就是这怕因为外劳的引进而造成那个国民的失业，所以有这样的措施，好，那我们郭董说。他的工厂、哦、要大量使用机器人、哦、然后来淘汰这些桀骜不驯的劳工。那个我们是不是应该对这种大量用机器人的这个资本家、哦、就当不是对机器人课税啦，对使用机器人的资本家是不是应该课税，那也是一座这个
这个就业和定费。好，那不晓得两位语台人对这个问题的看法是什么？机器人可不可以罢工？啊，可以的。好，等一下哈，来来开完。好，来简短，来哎、欸。好，简短好。我想请问一下，就是说那个，在台湾一直有人在追求这个周休二日的过程，那相对的，就是说还需要周休周公五日，那这种现象不晓得在北欧他们这样子的人口数有占比多少啊？那因为我比较好奇，我想要提倡在台湾能够周公二日啊，就是周休五日，那这个这样子的模式在北欧有没有已经有这个绩效出来可以作为依据的理论？好，还有吗？来，我想知道，就是台湾现在的社会民主这样子的想法，或者是甚至是这样的推动，可以目前到什么地步？然后未来会有什么样的走向跟发展？好，三个问题。最后一个问题要问我了，开玩笑，来，我们先请这个，有一个是什么机器人瞌睡的问题啊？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们作为任何一种税收的手段来处理的话，你都要考虑到成本跟效益。我个人看法是，你对机器人瞌睡的话，我们的成本会，我们的损失当然会大于我们的获得。一个很简单原因就是，今天只有你磕，别人不磕，大家钱会跑哪边？就跟你资本利得，理论上都知道要坑嘛，但是实际上你就没办法实行啊，你一实行钱就跑了。对，所以你要考虑到不磕的国家，它进入进步的比你快，然后它又是你的竞争对手，或者说它又是对你有敌意的国家。我觉得这个有时候要考虑到实行面。那如果是服务业呢？啊？如果是服务业的 ，seven top seven。那个服务业，哎，那个服务业，我觉得不需要，哎，机器人，我觉得有其他的，应该是说，我的看法啦，我是觉得说你不应该阻挡潮流，因为潮流是挡不住的，但是你有办法去减轻潮流的冲击，怎么做？比如说那个启正刚才讲的，比如说我们可以拿一些税收来做一些，比如说我觉得大家都觉得已经算是基本需要的东西，比如说投影，公共投影就该做，比如说住房你房价搞得那么高，你是不是就应该先课这些什么囤屋税了，对不对？然后建公寓嘛，你就增加政府来增加供给的方式，你自然就有办法去把市场的价格调下来，就政府来做一个必要的东西来增加供给的角色，价格自然就下来到一个比较合理的节奏。简单来讲，我常去打球嘛，运动中心场地费为什么一个小时才三五百块？如果你今天私人的，你可以想象那么大的地方建运动中心，一个小时他收你三五百，不可能的。那为什么他建那么低？政府做一个角色出来，他提供地给你嘛，所以让价格没有降下来。同样的东西，我刚才有说过，资本主义做一个我们的，它是一个我们的工具，目的是要提升我们的每个人的幸福程度嘛。那当然是你资本主义市场失败的地方，你国家就是必须要做一个角色去调整嘛，然后把这个标准拉高嘛。我们慢慢的会把托婴公共化，这个算是一个我觉得有必要标准。慢慢可能还有其他的教育啊之类的，对啊。所以我的看法是，我觉得你去磕一个磕不到的东西，然后你又阻碍自己的幸福，不如说你把那个金钱拿来去做我们可以做的事情，就是说效益比较大。然后像启宏讲那个脱衣服的话就很好，对不对？女性劳动者她就可以去市场工作，又不会被人家欺负，又不用看红绿颜色，之后又可以改变整个市场的问题。我觉得这些东西反而是效果比较大，我觉得这可以做，效果比较大应该要先做。那至于说那种看起来理论上可行，实际上不可行，我就会比较保留。还有什么？记忆不太好。我发现。
这样下来，其实我跟 Vega 的共同点越来越多。对、啊。这就是。这就是我们资本主义在前进的。回答中强的问题，我会看说，首先我会判断说，这个机器人是哪个国家制造的。这个很重要，这个很重要。如果是台湾制造的，就当然就是；如果是国外制造，我觉得要课高税。我觉得要课高税，为什么要鼓励本国生产？就是替制造那个贸易障碍，去用那个价差来鼓励本国的机械业者去投入生产机器人。那你说至于机器人，你说课税的理由是因为机器人会替代本国劳力，我其实蛮欢迎这个发展。为什么？因为机器人可以做的一定是单调重复的工作。我在一篇文章分析说，这类的工作其实对我们讲的说，国家体制应该去协助个人去追求美好的生活。各位可以想象，你为什么几年前鸿海那么多的那个组装工人从高楼跳下来？为什么？因为你想象你每天八个小时或者十个小时要做那个不断重复的那个流水线生产，我刚刚有看到流水线生产，为什么是一个很不好的一种劳动形态？那比较好就是自主学习。所以如果说我们很多的劳动力可以从流水线生产当中释放出来，他就失业嘛，他就失业，他可以去做，国家可以给他做不同的训练，去帮助他找到个人的兴趣。我想没有人说天生就是来做这个不断重复八小时同一个动作的工作，所以我其实是很欢迎这个发展 AI 或者机器人，不用去担心那这些劳力被机器人取代之后，释放出来劳动力怎么办？生命自然会找到出路，请相信这一点。我想有更好的地方可以去做。那刚约凯讲，就是一个凯恩斯经济学的一个很基本的想法。你当你市场上有大量的失业的时候，国家就要出面来建构你。国家的手段其实非常多，因为他 不怕没钱啊，他钞票可以自己印嘛，所以他可以去创造很多工作。那这时候我们刚刚讲的那么多国家应该出面建构的公共服务基本需求，就有这些劳动力来达成，其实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所以我非常欢迎这个发展。那至于我们这个优秀的高中生，我非常高兴，他问了说社会民主在台湾，我想问你，你欢迎社会民主在台湾的发展吗？你觉得应该要吗？你觉得要吗？非常好，那这个接下来就是你们的工作了。这个你怎么可以把蛋煮丢给下一代？我们立马丢给下一代。不过顺便讲一下，团体协议有一条啊，团体协议法有一条就说，团体协议不得约定雇主采用新的技术啊。那这一条那个很多人解读讲说，那工会不能够你，比如说我要自动化啊，那你讲不行，你不能自动化，你一定要继续雇佣我啊，不是这样子，而是说你在自动化的过程里面，你必须要对相对有对工劳工有更多的义务，比如说职业在设计在训练的这样的一个条款啊，所以补充一下啊，不过我想一下啊，就是说你现在出国，可能是自己印下登机证，然后到机场，然后自己去印出那个绑在行李上面的托运的单子，然后走到那个托运的地方，然后自己拿着枪那个扫描枪，滴了一声，行李就自己跑进去了。你要想说以前这个过程里面有多少的人，的确是被替代掉了啊，所以某种程度上，我们也必须好好的面对科技，对人的影响啊。好，还有没有问题？我们可以再有一轮，啊，再有一轮。如果没有的话，我要请两位做结论的啊，有没有？好，那两位要不要？
不能够有刚刚的那个不负责任的结论。社会民主到底是什么啊？就是我这个忍不住想要多讲一点啊，想要多讲一点。其实包括说刚刚整个脉络在提的，我们对市场，我们对金钱的看法啊，也许你回头又跟你想一想说，你允许金钱或市场进到你生活的哪一个层面？我觉得换一个方式来讲的话，包括房子，包括住屋，你觉得房子应该是拿来住的，还是拿来 exchange 买卖的？好，这就是价值选择了嘛。好，如果你价值选择了，你才有假设你认为有一个进步的浮木，你可以扶着它，然后往前进，然后找到另外一块新的大陆。哎，那也不错啊，对不对？啊，那也不错啊。到底我们回过头来自己去思考。什么是我们所期待的啊？比如说最简单的这个讨论跟辩证，房子是拿来住的还是拿来卖的？当然，如果你这个社会很多人强调房子是拿来卖的，那我就必须要回过头来叫大家看 B. Kennedy 的书，因为他说，如果你认为房子是拿来卖的，你的所得90%要拿来缴税。好，这是用一种方式啊。好，不管怎么样。我还是请两位稍微就今天的语言跟刚刚的提问做一些结论。我做结论，其实我来讲一下今天这个标题的，其实是有一些讨论，不知道 Sophie 在不在啊？OK， 我们在讨论说这个标题，它本来丢给我一个说论经济不平等的起源跟基础。我说经济不平等，这有什么好讨论的？我的意思说，假如这个共同体里头每一个成员的社会权都受到保障，你还会去 care 你邻居开那个超跑在那边出车祸吗？或是住地堡吗？我觉得没有那么多人 care。我觉得在那个共同体里头，当你的基本生命需求受到满足，当然台湾现在离那个境界很远，我们只有一个差强人意的健保还好，可是你像教育的私有化程度其实是非常堪忧的，对不对？大概今天大学毕业之后，你可能就很多人都是就背了学贷，那这个时候复利的威力又跑出来了，家里家境不错的他没有这个学贷，他甚至有很多的资源可以去继续深造或者去创业，做一个所谓创业家或是投资家，啊。可是你家里你社经地位比较差的，你毕业就背了学贷，那这时候你被迫要去劳动市场去找工作，再怎么不满意的工作你都被迫要接受，对不对？因为你没有太多的选择，因为你要还贷款。然后你到最多工作机会的地方在哪里？可能是都会区，特别是台北。那你又家里偏偏又不在住在这里，因为你如果在这里就不是社会地位比较差的，就是比较好的。以台北现在的方向，你又要去租房子，然后品质其实一般来说是非常不好，因为这个市场非常不诚实。然后再加上租金吃掉你一大部分的什么收入，然后再加上什么？学贷等等之类的东西，所以为什么今天台湾的少子化或是所谓的低薪化发展变成一个很尖锐的社会议题？那这些议题都是系统性的。我们如果不是像北欧一样从根源、从系统性的思考来去想这些问题的话，其实所有的答案都是 piecemeal， 都是零碎的。所以我为什么觉得说今天中强跟我们在跟金明联一些伙伴，我们在重新学习这个平等式资本主义，了解以人类发展史上最成功的一个典范，它很多的条件跟台湾是比较相近，比如说人口规模小这件事情，可是它可以突破那些规模的限制，包括它的地理其实比台湾偏远很多。他为什么可以达到今天这个成就，其实是非常值得我们一起来学习。这个学习不能只是讲说啊，北欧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没有，我们要很系统性整套的，包括从历史的、从政治斗争的，
我刚刚我觉得刚刚很多朋友指出这一点可行性，其实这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虽然很多的愿景，可是要怎么达到那边，这一定是在透过民主政治跟资本主义的这个结构下去进行的，所以我们更加要去了解这个机制跟他们的过程。所以我这边open 就说，我们金铭联其实每个月会针对这些相关的知识举办读书会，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跟我们共同来探讨。那我们也不定期的去举办这类的活动，希望带动大家对于台湾公共政策、国家发展愿景的想象。我们结论到这里。喂，那个启真已经把我的结论都讲完了，所以我的结论可以，大家好好投票啊。好，刚刚启真这个结论兼工商服务了啊，要进这个金铭联的一个读书会。我们都在读《重新认识资本主义》啊，其实某种程度上这样子啊，我们都活在资本主义社会里面。我的方法是用福利国家来解决资本主义的问题啊，所以当然有很多的。经验是来自于北欧的经验啊，所以有机会的话也可以来好好的聊哈。那我觉得我在丹麦开会的那种经验，让我觉得这个社会是我所向往的。这个社会怎么可以追求平等到这种程度？在台湾，如果你障碍者要出门，你可能要等富康巴士，对不对？或者你要一个有双胞胎或三胞胎的妈妈要出门。那个整个社会的那样的一个硬体的设备、硬体的设计是不友善的。在丹麦，我看到的是公车蹲下来，把门打开，那个上车的地方跟那个门槛、那个坎的地方是一致的，你看很轻易的把车子就往上推了。就是怎么会有一个社会对于一个所谓的差异性的尊重可以做到这种程度，对平等的实践可以到这种程度？那是我所相关的。我上一次上上礼拜的哲武我也分享过，在当瑞典开会的时候，当我问一个小贩说，你觉得你的国家医疗政策最核心的价值应该是什么？这个价值是不能妥协的，那是进步的嘛，对。我们有健保啊，我们一个来自己思考一下，我们觉得我们国家里面医疗制度最核心的价值应该是什么？那个小贩想都没想，只回答我一个，我觉得只有台湾的学者才有办法回答的答案，叫做 equal access。equal access， 每一个人都有平等的机会去接近那个资源啊，所以我也是台湾健康人权行动协会的理事长，我们都要关注健康不平等的议题。当然，这不平等是来自于不必要、可避免，而且是系统性的结果的时候。那是可以透过政策去消弭的。过去我跟中强在街头上面一起努力过的一件事，跟今天有关。我讲完这个，待会我们进入另外一种的共餐服务，开玩笑。好，譬如说，我跟中强过去在街头上反对一个事情，叫做自由经济示范区，你听过不？自由经济示范区叫自禁区，就是在里面自杀的地方啊，自禁区啊，自禁就是上吊了啊。自由经济示范区。我跟钟强跟很多朋友在街头上反对，大家呢你要反什么？其中有一个东西我必须提出来，你们在你们的价值观里面能不能接受医院像鸿海一样上市上柜发行股票？就在你们这其实不用有标准答案，不用有标准答案，而是说你回过头你去思考一下，说在你的内心最深处，在你的这个。心里面所想的，你们觉得可不可行？你们能不能接受？就是医院像鸿海一样发行股票，这牵扯到说金钱可以进到你生活的哪一个场域呀？是毫无保留，友情、爱情、亲情都可以用金钱来交换吗？插队可以用金钱来交换吗？这个最近很敏感，换器官可以用金钱来交换吗？如果你认为换器官可以用金钱来交换，那是一个多么难以想象的社会。我跟钟强在反这个资金区里面就有
医疗百分之百盈利化的条文在里面，那是我们所反对的，因为好鬼新的鬼啊。好，那回过头来，谁是受害者？谁会是掉入那种平等的这个境地里面去的？当然是穷人啊，当然是劳工啊，对不对？啊，当然整个，所以这套逻辑，这套整个思维，它有很丰富的一些理论的基础，它有很丰富的一些想象。当然北欧是我们常接近的。啊，那今天先用掌声谢谢两位，好不好？谢谢大家今天的参与哦！记得哦，第一次来的，现在是要带五个人来，我们是老鼠会，真的，我不骗你哈、哦。那再用你们掌声，谢谢哲武的团队啊、哦，很辛苦的规划啊，那今天还大家辛苦的跟啊，还有今天的一起共学会的这边一起规划。